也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我觉得为什么离开 FunPlus 的原因也是因为这个。我觉得我作为一个队长，能帮助到大家，能帮到大家，能帮助别人的事情是没有做好，做不到。然后觉得很多事情是队长该做的，但是可能我也没有做好，可能队内的很多事情我是可以解决，但是发现我可能也没有做过或者没有做好。所以那时候其实 FunPlus 也挺感谢 FunPlus， 因为却才打完，然后现在打完也跟我也找我聊谈续约的事情。我跟他们说的就是直接拒绝的，其实直接拒绝，因为我说我在这里待了这么多年，是因为首先选手都是我特别喜欢的选手。为什么 S 就打完 S 实在打了，因为那个时候选手们都跟我说，我们原来的阵容，同样的阵容，就拿冠军的阵容再打一年，就像 EDG 一样嘛，那个时候 IG 一样夺冠了，他们的 IG S8 夺冠了，然后IG 可能就有点不一样的，反正今年 EDG 也好，他们说他们选手跟我说的也是，可能说很想要我什么什么，然后我后面就打了。但我觉得今年呢，觉得在 FunPlus，我不是今年，明年吧。我觉得今年一整年看下来，我觉得明年我就算在 FunPlus 能做的事情比较少，我做不到任何事情。也是因为这个原因我离开 FunPlus。 然后呢，选手们是其实我在冰岛打完跟说过这个事情，说其实我是很早就决定要离开队伍了。然后知道这个事情之后呢，其他有些选手也是决定他们要走，他们跟我说我走了，那他们说他们要走，我们就新的地方，在新的地方新的开始，我们就互相支持，我也支持你，你也支持我，我们都一起，反正是明年现在还是四个嘛，希望我们一起，可能明年很有可能都不在一个队伍了，或者有可能我们在一个队伍，那希望明年都在 CS 都是 CS 赛见，都进行 CS 赛，都在 CS 赛见，跟每个选手聊的都是这样。然后不知道为什么聊着就哭了，不好意思，谢谢收麦克送了100个币，谢谢。然后